觉得这个真的很尴尬，也就是说真的是，对啊，这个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，这个也太尴尬了。太难了。如果另外一半怀疑我的朋友，我会很生气。对，但是同时也会觉得，对啊，我朋友是不是在骗我？就是也很，你知道自己也会很尴尬，也怕被骗。但是我最后有了解是很难处理耶。我们分手之后，他还是有继续去跟他买。话要小心说啊，尤其是玩笑话更不能乱开了，对不对 ？Echo 有碰过开另外一半家人的玩笑，我的天哪！你该不会还用 B-box 的？不是吧？对啊，还是他家人都很好笑。可是我是觉得蛮好笑的，但是好当下就是玩笑话，因为我女朋友的家人，她亲戚啦，是一个健身的一个专家，就是他是比健美的，已经是健身健美的那种程度，有去可以参加比赛了。不是健体而已哦，健体是像我们这种体型是练上半身就好。什么东西？你说你们俩什么体型？帅哥体型。我不敢接，不敢接。就是他是专业的啦，而且还可以当评审等级的，这样还到可能国外比赛，然后都是前几名。像我们亚洲人可以长到190，然后又是健身体质的，真的很大，知道你会觉得他又毛茸茸的，然后真的是很快的，所以我就跟我女朋友就会说，哎，那个他有没有人讲过他像猩猩啊？就是一个形容词的，他就就是会闹一下，就是因为我会口技嘛，然后就会用一些这样的声音。那你说完他像星星，女朋友脸歪掉了，尴他就尬吗？一半认同，就也有点像，但是可是你这样讲很过分。然后就晚上就是他也没有太多话，他说就是你很过分，不要这样讲啦，这样被他听到怎么办那样？然后他就帮我做菜，因为他会帮我做什么我很喜欢吃的糖醋排骨啊，然后我就吃一大口之后，哦 no， 还是把它吞下去，怎么那么咸？他说你嫌我家人，我就让你咸啊。哦，厉害，用这种方式回敬你，我靠。以后不敢了。但聊到交友圈，那我也想知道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真的觉得另外一半就是旁边有一些永远可能是扶不起的啦，或是永远造成一些困扰啦，或是你就知道他会把他带坏的这种，就是有问题的另外对的朋友，那你会劝吗？就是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男生就是会想要表示自己很厉害，就很罩得住这样。然后像我那时候就有遇过有一个男朋友，他们就是会一票男生出去玩，那你知道男生出去玩就会开始讲一些有的没有的嘛。然后呢，他就回来跟我讲说，哎，那个某某人啊，明明就有女朋友，可是他还带另外一个女朋友这样。那你知道我们听到了，我们就会说，那你觉得这样 OK 吗？他说，可是除了他之外，另外一个也有这样带，就好像变习以为常，来测你的底线。对。然后我就说，那你想带吗？这样，他说没有啦，只是跟你讲一下说他们会这样这样。那你知道一段时间下来之后。人是会被同化，对，他开始觉得这件事情是合理的，好像没有会输哦。也不是大家都带了，我没带，好像就是蛮无聊的。一群男生出去吃饭都会习惯叫妹的时候，你一个人他就会觉得奇怪。对。然后开始有些朋友就会坏，然后帮你叫一个。对，也不是坏啦，他就是坏，希望让场面短。然后有一天他就回来，那你就会发现他讲话方式开始改变。他可能前面是先抱怨说，哦，那个人他这样子不 OK 这样。他慢慢的他就说，哎，我跟你讲，我上次出去的时候，那个他们谁每个人都有带这样。然后他就把话就停在这里。那我就说，所以呢，你应该还没讲完嘛。他说没有啦，只是跟你就讲一下，就是他们现在都这样。然后对，他先给你打针，他说有可能而已，他意思可能就是这样。然后我就会说，如果是这样你想带的话，我也 OK 啊，不然这样我帮你挑一个。对，因为你出去代表我嘛。对，我跟我男友说，你出去是代表我。对，如果你挑一个不 OK 坐你旁边，也是丢我的脸。对啊，对不对？想要假嘎拜。对嘛？对，要么就是你把我带出去，要么就是你要带另外一个。我靠，一定要比我漂亮。如果比我丑，那我真的是太丢脸了。左边这位嘛，我们男生如果听到这个就马上软掉，马上丢掉啊！算了，我们很贴心呢，我们帮你挑啊，我们帮你挑。你带丑的出去，我们真的会觉得那些
这个是我一个姐姐朋友教我的，因为她老公就是去酒店，然后她跟她老公说，老公你可以去酒店没有问题，我等一下会接你回家，然后她就上去帮她老公挑2个小姐坐她旁边，然后临走的时候她还说要把我老公好好照顾好哦，哇，好厉害哦！对啊，然后她就说老公好好玩哦这样，然后她就走了这样，要帮他挑那了，个我也不敢，玩起来了，玩不起来。他玩不起来啦，那个男生要玩不帮起来，你排最正的妹在你旁边，不是，而且那2个女生也不对，太也不敢，对啊，对，思佳姐真的有一个冷静脸，冷静平常聊天呢，那你觉得怎么样？对啊，不是，可是我觉得要看你另外一半的性格，因为碰到像 Echo 这种，他就说哦耶，才2个，他就会真的玩。没有，就是真的要看人。其实这个时候都会有一些这种旁边的黑名单啊。如果打电话来，老婆就他打电话干嘛？又要出去了，是不是？因为总是会有一些这一种的。但我就是属于很好的那种挡箭牌。哦，就是只要讲大牛但是我哥都可以跟大牛哥门出去，他们老婆好像就还好这样。真的吗？所以我后来我就不跟他们出去了。我的名字也很常被用哎，我都跟思佳出去，思佳没喝酒，所以 OK 这样。我明明就在家里。这么好用。我啊，奇怪。好了，这个排行榜最后1名还没公布，我们请佑颖帮我们揭晓一下。好的，排行榜上第2名呢，就是在亲友聚会上呢聊另外一半的缺点，使对方感到很尴尬，是在25.8%。有网友就分享呢，他就有一次啊，就是他的女朋友居然在就是跟一群姐妹聚会的时候呢，大声的那边讲说什么哦，他会打呼，讲就算了，还把手机拿出来播放他打呼的音档。这叫他怎么情何以堪呐？那回去当然就大吵一架嘛。就他女朋友还说，这有什么好生气的，就一点小事而已。好啦，在公开场合吐槽自己的另一半，根本就是找架吵的行为，对吗？对，因为男生大部分都嘛把面子当饭吃，对啊，怕自己的缺点，然后被糗事或是被怎么样被公开。有时候我们就觉得这糗事也还好吧，对生气呢。你们女生也差不多吧可是他？们男生自己跟男生聊天的时候，他们什么都能聊，多丢人的事情他们都讲出来，很奇怪。对啊，这个就是男生事实的怎么了吗？快乐的，还是他觉得就是破坏了我们对他的崇拜。哦，有可能。哦对啊，问一下米莎小姐，就是在哪一些星座呢会把面子当生命在看？12星座，谢谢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呢，不要再这些了吧。面子大过天的星座，这题可以看你的太阳星座还有上升星座。那第3名是谁呢？第3名最重视面子的是我们水瓶座啦，我们 Echo 是水瓶座哈，原因是有个人的坚持。其实水瓶座是这样，你跟他私底下相处的时候，他蛮随和的，但是如果他要带你出门，一起出门的时候，他其实对于就是说礼仪啊、穿着啊、品味啊，蛮在乎的。所以如果说你出去让他觉得很泄面子的话，就会发现，哎，他跟你之间有一个清楚的壁垒，他没有跟你讲话，你是不是这样？有一条线，对，要带着出场。要带人出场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呢，面子大过天的星座第2名呢，就是我们的天秤座啦，雨强。新手的偶包，对，天秤座偶像包袱都非常的重，所以他们会把自己照顾得很好啊，或是礼仪也都非常的好，那就是因为他们脸皮其实很薄，把自己打扮得那么好，对不对？状态那么好，那如果呢有瑕疵的地方，就会看到他们其实反应非常的可爱。就反应很大嘛，就会觉得好像有什么瑕疵被你发现了。那越是这样，越让人想要拆穿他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呢，最后一个面子大过天的星座第1名，当然就是我们的狮子座啦。是你啦， 3个都有入榜。真正的面子当饭吃，终极的爱面子哦。首先带不出场的人，我就不会跟他来往。我的老公一定是有才华又带得出场又帅，大家带出去都羡慕我。我的朋友呢，一定不会踩我，是带出去呢，大家就是互相夸赞，好上加好。所以终极爱面子的方式呢，就是大家都会给我做面子。OK。Echo，你是真的是曾经糗事有被另外一半公开，是不是？有，就是那个时候我要准备生日了嘛，那我女朋友就说，我们就简单吃一吃，然后我订了一个餐厅，我说那一天我刚好有通告，不然我就一结束我就直接去餐厅好了。然后我想说是一个就我们2个之间的，然后我一到餐厅就怎么8、9个朋友就是他已经有设计过了，帮你庆生啊，对啊，庆生，那蛮开心的，因为都是我很亲近的朋友这样子，我就很开心，然后吃聊一聊，然后上个厕所，一回来，怎么氛围不一样了？他们就是
在嬉嬉闹闹啊，然后哈哈哈，然后一直拿着一个手机看，然后就你们在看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不一样了？这样，我女朋友说，我把你那个你40岁在家喝高粱喝醉的影片，我给他们看。我说，这就我们2个知道，你干嘛给大家看啊？他说大家看得很开心啊，而且还模仿你。然后就，因为我那时候的动作我模仿一次，因为已经喝掉了300ml 的那个高粱酒。300ml，一个人呐，我一个人很多哎，300ml，还 OK 啦，好像。300ml是已经小瓶的那种，小瓶的58%嘛，然后我就这样。我可以照直线，我就是这样子，在家里这样玩，因为我家有一个长廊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我可以走直线，我就这样走，然后还是歪歪的，然后大家就觉得，哎，你好好笑，然后就在那个餐厅，大家就会模仿我这样子，然后就是他是吃那个可以 buffet 的那种自己拿的东西，他们就这样。你分享这个要先经过我同意好不好？他说大家，你看你变成话题的人物哎，这样大家多开心啊！那你当下是生气的吗？我是会不爽吗？就是会不知道讲什么，就先跟我讲一声吧，不然我当下蛮尴尬的。也就是说，我可不可以把那影片给他们看？要先问过你。对，就像刚刚讲的，其实我们先铺陈好像会比较好，就是我给你看。我喝醉的样子，自己讲跟别人讲对啊，不一样。但我觉得这个还好。我老婆有一次是把我在那种马桶有没有，衣服已经脱光了，然后就吐，然后拿给人家看。你在意的是吐这方面，还是在意的是你的身材观念？身材都有。对啊，这么糗的事情，那个大家都会给我展现，真的。通常我们讲故事会附照片的。我回去找一下看有没有。OK， 好。好了，但这种公开讲另外一半糗事的行为，雨乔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我觉得我有时候就是在大家在聊天的过程中，我会很难控制自己的那个思绪，就是比较不够想清楚。因为那时候当时的男朋友就是去做的那个鼻中很弯曲的手术，鼻中隔弯曲。鼻中隔弯曲，因为他有打呼的问题，然后我就一直跟他说，你是不是鼻子有什么问题？所以他就去看医生，然后就去做那个手术。然后他做手术当天，他就有传了一个照片给我看，然后我就爆笑，因为他就是里面塞了很多棉花，然后鼻子就一颗圆球，很像就是一个球这样子，因为里面全部都是棉花。然后那一次就是他隔了2个礼拜，就是跟他还有他的朋友聚餐，然后他说：“哎，你去做那手术还好吗？是不是还有一点点肿？”然后他其实他一直觉得他的鼻子做手术之后鼻子的形状有变。他就一直有点在意，我就说，我跟你说，现在还没有现在已经消了。哦，你要不要看看以前？对呀，现在还肿的，对呀，现在马上变帅了嘞。然后我就拿到手机说，你看他的鼻子肿到是一颗球，好像季安的鼻子。季安，你只是一个圆圆的。对。然后当时的男朋友就整个脸是绿的，然后超不爽。然后我哪里痛哪里踩呀你？不是，我就觉得，我只是因为他说他鼻子还有点肿，我说没有，他现在消肿好多。你想安慰他？对，我要安慰他那个时候比较肿。你就是现在消肿好多，就停在这就好了。对，我想要忘记没有比较，没有比较。对，你要这样说，之前是这样，现在 before and after 真的消肿。而且为了要随时随地安慰他，把它存在桌面。我放最爱里面的。那你有传给其他朋友看吗？他朋友看到啊。哦，看到。然后就当时男朋友很蛮生气的，就说这是我就传给你的，我没有想让人家看我那么丑的样子，因为他也长得还不错，对。然后不是 highlight。不是 highlight。他是真的认真生气了吗？认真生气，然后他就觉得说这是我跟你2个人的事情，你为什么要给人家看？就是对。然后有时候我可能生气的时候，他就会传那张照片给我看，说比比不要生气，因为他想要逗我笑。那我以为这个事情是可以公开的，所以我就拿出来给大家看。
然后看了几秒他就抢手机，就说你可以不要这样子吗？哦，对，就有点小生气。所以我后来就知道说，男人的自尊心是很高，不能随便乱开玩笑。男女都一样。对，所以这个不管情侣、夫妻，他们相处的方式其实有很多种。对啊，但是最好就是说，你们要在挖别人的这些疮疤之前，要先想清楚，不要随便就会好像觉得很好玩，就这样散播出去，然后给大家分享给大家看，那到时候感情出问题也不是一件很好的事情。是啊，对等下多多尊重自己的另外一半啦。对啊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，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上我们的粉丝团来按赞、留言跟投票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永远选对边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总是被称赞。新形态互动式综艺节目，快来订阅，按下小铃铛哦。小铃铛哦。